是最差的，也即将被市场所淘汰。二，若是家庭使用的话，一般两级能效的空调就可以了。不过空调是否可以节能省电，不仅需要看空调的能效，还需要看室内面积、室内保温情况、用户使用习惯等方面。大家在选购的时候一定要根据实际使用环境，自己的以上就是关于空调一级能效和三级能效的区别，有哪些和空调能效越高越好吗的详细介绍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有需要的朋友使用习惯和经济能力来进行正确选择。